大家好，我是香蕉人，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最近在寻找借用D790主机板和 Intel 13代 CPU， 也一样都不是很顺利，想说到微星总部去拜访莱格见面三分情，看能不能帮我搞一组出来给我测试拍摄用，可是却都是告诉我目前测试用的板子和 CPU 都还在一线 YouTube 身边，只能跟我说抱歉了，没有办法啦。但我在会议室的角落看到感觉好像有一组电脑零组件，于是我在好奇心驱使下就拿起来看看是什么东西放在里面，结果袋子里面放了一张 MHV660M Mode Wi-Fi 主机板。这张主机板如果再加上13代 i5-13600K， 不就刚好是我推荐最佳最超值的游戏主机组合啊？啊，算了，没鱼虾也好，先借这一张主机板来拍摄影片好了。现在打开看看盒子里面还有缺少什么东西。啊，什么？里面居然放了一张 MPG-L790i Edge Wi-Fi 主机板，这不就是我日夜思想要找的 L790 主机板吗？啊，但可惜呀，它却是一张 ITX 小主机板，而不是我需要的 ATX 规格大尺寸主机板。先来打开看一下，确认盒子里面是不是同样东西，免得又像外盒只用 B660 包装而已。Yes， 没错，就是它了 ，MPG-L790i Edge Wi-Fi ITX 主机板。好，没问题，先借这一张主机板来拍摄测试。嗯，这后面小盒子是什么啊？哇，我的天哪，是13代 i5-13600K CPU 啊，太幸运了，连 CPU 都附上一起找到了，太棒了。先抢先赢，先借走这一组再说，今天的运气还不错，终于没有空手而回了。但是当我回到家后，却是接到微信来电告知，这一组是超频大神林董要准备测试用的，希望我能尽快测试完归还。哦，原来是这样子啊，难怪说怎么会刚好有一组板子和 CPU 可以用呢？那接下来时间有限，快来开箱测试，早点归还回去。首先是今年的 MPG-L790i Edge Wi-Fi 设计风格，完全不同以前，主打银白色线条设计，在盒子的正面有主机板的名称，而背后则是有主机板规格介绍。打开盒盖，拿出主机板来看看。哇，这外观设计可以哦，非常适合拿来组装白色机壳的主机板。VRM 上面的散热鳍片和 M.2 SSD 散热片也都是盖好盖满，一个都没有少。毕竟这种放在小机壳的 ITX 主机板，对散热要求还要更高，能给足你对你在使用电脑也能更稳定一些。在背后的 CPU 固定背板有贴一张安装水冷和塔扇的固定背板要注意到的事项，在锁定背板时千万别过度而压伤四周的零件，这也是使用安装 ITX 小主机板一定要小心注意到的问题。接着在盒子里面附了两条 SATA 线，一条 RGB 插头转换线，一支 USB 主机板安装驱动程式，一包附了三颗 M.2 SSD 固定螺丝，一组 WiFi 61接收天线组，接着是一张贴纸让你做装饰标示识别用，最后是欧盟监管说明书和快速安装说明书各一张。而这次L790主机板也是一样用 LGA1700 CPU 固定槽，所以是可以继续和12代 CPU 兼容使用。而这张L790i Edge Wi-Fi 供电设计有10+1+1项，虽然说用它来带动 i9-13900K 也没什么问题，可是目前市面上没有一款一体式水冷散热器可以能够压得住 i9-13900K 的发热量。而且今年L790主机板都在 VRM 散热片下再加导热铜管来加强散热，在 ITX 主机板更是加了一颗主动式小风扇在吹送散热，所以在 CPU 选择上请自行考量好，免得过热了。在机体方面支援双通道 DDR5 两支，最大支援到 64GB， 也支援 Intel 最新 XMP3.0， 可将机体超频到 8000MHz。 在主机板上 SATA 接口有四个插座，前置 USB 支援部分有一个USB 3.2 Gen 1插槽和一组 USB 2.0 插槽，一个 USB 3.2 Gen 2 120G Type C 扩充座，再来是一条 PCI 5.0/16 插槽。而在 M.2 插槽部分，在主机板正面配了双层夹汉堡方式 PCI 4.0 M.2 插槽，插槽能装两支使用。因为这是借用拍摄测试，我就不拆给大家看了，请自行参考说明书上安装教学。但对我个人对 M.2 SSD 散热要求的程度，我是不建议装两条 PCI M.2 SSD 在一起，
毕竟 PCI 4.0 NDR2 SSD 的读写发热量都不低，让这两只 NDR2 SSD 在互相伤害烧机对谁都没有好处，而且又是安装在 ITX 小机壳里面，我还是建议装一只 PCI 4.0 NDR2 SSD 使用就好。而这只 NDR2 SSD 附的散热片也非常的厚实，感觉用来压制 PCI 4.0 NDR2 SSD 的温度应该是够用。等一下组装好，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它的散热压制力。而在内部也有附上散热贴，在装上去时千万要记得要把塑胶保护膜撕掉再装上啊。而在主机板背后还支援一支 PCI 3.0 NDR2 SSD， 但在这背后使用 NDR2 SSD 时，请选读写速度没那么快和发热量低的 NDR2 SSD 来用，毕竟这背后的空间在 ITX 机箱里是非常的狭小，散热空间也是有限，要多注意这支散热问题。在上面则是提醒安装散热器背板扣具的注意事项贴纸。在这寸土寸金的 ITX 主机板里，零件贴合上空间是发挥到极致，几乎在 CPU 散热器背板扣具下都还有零件晶圆在下面，所以在锁定背板扣具尽量有紧就好，别锁太夸张，免得压爆零件。而在背后 IO 插孔部分，在保护盖里有安装一颗主动式散热风扇，记得在使用前一定要把上面的保护膜撕掉，免得没有办法通风散热。那在插孔位置从左至右介绍来，第一个是 BIOS 重置键，一个 DP 输出孔，一个 HDMI 输出孔，四个 USB 3.2 Gen 1 5G Type A， 两个 USB 3.2 Gen 2 10G Type A， 一个 2.5G 以太网路孔，两个 WiFi 6E 天线插孔，一个 USB 3.2 Gen 2 百度 20G Type C， 最后是音源输入输出孔。那以上是力七 90i Edge WiFi 整张主机板的介绍，接下来快来组装测试吧。首先在安装 CPU 散热背板扣具时，一定要先合上试试看，确认你的扣具有没有压到任何零件组。确认没有问题，就可以大胆放心安装上去了。而这次力790主机板上的 LGA1700 扣具压力设定，我感觉比力690主机板压力还来得更强大呢。怎么会这样呢？放开回弹的力道也是超大，想压回去扣上更是要加压到8到9成的力道才能扣好。还是反正都设计错误了，就让它错到底吧，等下次改脚位时再来修正吗？唉，这问题先不管它好了，等 CPU 装上再来测试看看。而这次使用的 CPU 是游戏主机评价最高的13代 i5-13600K， 有14核心20执行序。放入 CPU 固定槽后，我大约上下左右移动测试一下，感觉它是没有公差错位的问题，也稳稳的安装好。那这上面的针脚保护盖我还是用手动拆下来，等一下要上 CPU 也比较好看清楚上面扣具错位公差有多少。哎呀，和力690都是一样松垮垮的，等一下扣上一定会大移位的问题发生，看样子这13代 CPU 也逃不过被压弯变形的命运啊。所以现在我是尽可能把它安装插位最少的位置上，再把它扣上去。哎呀，不行啊，怎么是都是会移来移去，只要压杆一压合上，扣具就会走位。算了，太难了，放弃了，有压紧扣好就好，不强求了。接下来看看这 i5-13600K 到底有没有被压弯变形。嗯，这只压杆怎么看起来那么服帖啊，完全没有拉满工旋变形的问题，怪了，这么大的压力却没有弯曲，而是用了什么黑科技在里面啊？放松拉起来观察一下。哦，原来是这样子啊，它在这一只压杆做了折角处理，产生杠杆原理来做相互抵消压力，好样的。如果你还没有看出来，我们换一张尺标你就会更清楚看出来，有没有？真的是高招啊，不仔细看还完全都会忽略过去。好，快来测试一下 CPU 扩散后的平整度，我们先从内侧开始测试。嗯，没搞错，完美平整，一点漏光空隙也没有。再来是中心部位 OK 也没有问题，最后是前面部位。
也是没有问题。看样子这亚弯变形问题 ，Intel 已经改善好了，但也希望别再使用半年后又会慢慢的被亚弯变形，但愿别再发生这问题啊。而 DDR5 记忆体是使用支旗换风旗 Trident Li5-6800CL34-16GB 两支，不得不说这一组和 Li790i HWiFi 用色完全是一致，真是绝配啊！怎么看都像是同一系列的产品，一体式水冷散热器还是用维新 C240， 因为现在这一组电脑是定位在游戏主机，用240一体式水冷对它应该是够用。NDR2 SSD 是使用 WDSM850-500GB。显示卡是用维新 Gaming X Trio RX6900XD16GB， 目前还是没办法接到 RTX4090 来测试用。好，完成，快来开机测试吧。目前测试室内温度为24度的台湾冬天，在主机版 BIOS 设定 CPU 超频，我们设定为正常模式，因为维新在 CPU 超频这一方面是专家级，是会很努力想办法把你 CPU 每一分效能都能压榨出来。不设为正常模式下超频，我怕 C240 一体式水冷散热器可能会压不了 i5-13600K 的发热量。 CPU 散热器设定为水冷散热器，记忆体 XMP超频打开，并且再超到 7200CL3844， 而我手上这一组支持 DDR5 换风级 6800GB CL36 记忆体，再超到7200后，能再比其他 YouTube 测试的效能再好一点，延迟部分可以压在65奈秒，读写拷贝速度也都能高达9-10万 MB/s， 好恐怖的读写速度啊。接着在 IDA64 单烧 FPU 测试，我好像在上集影片犯了点错误，个人是太专注在 i5-13600K 的游戏表现，原来使用240一体式水冷散热器压 i5-13600K 的 CPU 温度发热量，也是当下按下一秒直冲100度的高温啊！连在 R23 渲染测试也是一样，达到100度高温， CPU 功耗高达215瓦以上，大核可以到 5G， 小核是 3.9G， 主机版给的电压早就超过 i5-13600K 功耗的181瓦，这样高的功耗240一体式水冷当然也压不住了。所以如果你是用 i5-13600K 来做生产力工作，有重度渲染运算用，那你的 CPU 散热器用360一体式水冷是跑不了的开销设备了，不然就是自己再把超频电压自行调降使用也是一种方法。当然如果你只是把 i5-13600K 当作专门打游戏 4K 画质使用，那你就不用担心 CPU 的工作温度了，用240水冷都能把它压在70度上下左右，稳稳的使用，完全没有过高温度问题发生。最后在 R23 的跑分，多核为 23898， 单核有2010，这种成绩几乎已经快追上12代 i9-12900K 的实力了，也是今年大家觉得用 i5-13600K 主电脑最赚的地方，价格也比 i9-12900K 又再少了7000元左右，所以你说香不香啊？再来测试一下主机版附的 MDR2 SSD 散热片的散热表现，首先是开机后待机温度可以维持在46度，接着在经过我不断连续测试5次后，原厂的 MDR2 SSD 散热片大约可以把温度压在60度左右，照它的散热片厚度来压 PCI4.0 MDR2 SSD 温度还算是够用，温度也不会太夸张到哪里。接下来是游戏测试部分，在 3DMark TimeSpy 的得分有19547，但因为这次显卡并没有用上 RTX4090， 得分我就不嘴了，就请你自己去比较你的电脑成绩好坏了。而在游戏画面帧数比较，因为我都是使用 RX6900XD16GB 配 i7-12700K 和 RX7700X 玩游戏，在目前主流游戏大作下游玩，我真的感觉不出这三颗 CPU 的差异处会有多少。在 1080p 高画质下，画面帧数都是顺畅游玩不卡卡，所以还是老话常谈，我们玩游
游戏大部分卡卡画面变慢都是因为显卡效能不足居多，除非是你想入手 RTX 4090，和你的 CPU 是在 Intel 8代或9代 U， 我才会建议你升级13代 U 入手，不然你手上的电脑还够你工作游戏用，那就先别急着换，毕竟现在的电脑零配件都大涨变贵许多，对自己 DIY 组装电脑的花费还是不小的金钱压力啊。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如果你也正准备升级 Intel 13代 CPU 来组电脑，都欢迎在下面告诉我们哪一颗 CPU 是你觉得最超值值得入手的，也请多多帮忙按赞和订阅，让我可以更快一点达到10万订阅奖牌。我是香蕉人，那我们下集影片见啦。所以影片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请记得订阅和分享，也记得把你的铃铛打开哦，这样随时才可以收到我上传的最新影片。拜拜。